我要那个呢，老头这把挺大方啊。大方啥呀，那是我给你偷的，开门呢。哎，你他妈上货去了啊？他刚买我就给提了出来了。你也让我还有啊？你这破地方你偷着老些干啥呢？哥们儿，你不当家不都柴米油盐不一样？你吃你几个逼子，真是。那我要的呢？酒呢？哎，得了，我办事你还不放心？在酒柜里摆最高最好看。你他妈拿酒按着好看拿呀？你知道这是啥吗？这是伏特加，这逼玩谁喝呀？这老外国酒。外国酒不贵吗？你他妈二逼呀、啊！你家没有茅台吗？我他妈哪知道啥是茅台呀、啊？那你这玩意儿这咋整啊？谁喝呀？你将就喝呗。你就换呀。换一个车，不对，这酒就不用拿回去了，就给我就得了。你再偷上回来。哎，53度，53度。